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要用我最近超级无敌喜欢的 Minus Marble 这盆眼影来给大家做三个不一样的妆容分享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今天相机糊成这个样子。好吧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那就继续看下去吧。第一个妆容呢，我的灵感是来自于维密的庞克天使，自己讲到都心虚。在眉毛的部分呢，我们要画的稍微挑一点，这样才会攻气十足。因为今天主要要分享的是这盘眼影的妆容，所以呢，详细的产品我会放在下面的清单列表中。第一个要用到的颜色呢，是一个浅棕色，这个颜色呢特别适合做眼窝的一个打底色。同时呢，我会晕染到一点点的鼻梁处，这样子才会有一种加深眼窝，然后提高鼻梁的一个效果。接下来呢，用到的是一个带珠光的深棕色。像这一类型的珠光色呢，用刷子来上的话，它的闪度会降低一些，这样子你晕染在后眼尾的时候也不会觉得很奇怪很突兀。那我是建议大家，如果做后眼尾的晕染的话，需要选择一些比较小的刷子，这样子比较精准，而且晕染出来的渐层感会比较好。晕染的同时需要用一个比较松散的干净的刷子去晕染边缘，这样子也会更自然一些。接下来呢，要用到的是一个比较玫瑰色调的亮片色，因为这个颜色的亮片比较大颗，所以我觉得用作眼窝的提亮是最好的。如果呢你用来做眼下卧蚕的提亮的话，我觉得会有点突兀，看起来会像是一颗很大的眼屎。那这一类型的颜色呢，用手指上是最好的，比较容易保持它原有的闪度。下眼睑的部分呢，用到是刚刚的浅棕色叠加那个深棕闪片，哇，我的假发又乱掉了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下眼睑的深邃度呢会比较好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就是一个提亮卧蚕的颜色。提亮卧蚕的话，我个人会比较喜欢这种稍微细致一点的珠光，这样子的话就是你知道，那条卧蚕看起来不会太闪亮。就有一点点提亮效果就够了。因为今天的唇妆呢会稍微浓重一点，所以眼妆的部分我们要越简单越好。眼线的部分呢，只要在眼尾稍微往上勾勒一点，画出一条细细的眼线就够了，越干净越好哦。由于一般欧美妆他们的修容都会打比较重一点，所以这次呢，我也是为了要突出我的轮廓，修容稍微打得重了一些。那你们可以依照你们自己的喜好去调整那个修容的程度。今天呢我稍微就打重一点的鼻影的部分，也是要非常的强调，因为欧美妆的话强调就是那种很漂亮的轮廓，然后很有棱有角的一个脸型。嘴巴的部分呢，我挑选的是一个带棕调的这个叫什么土棕咖啡色的一个唇膏，这个颜色呢特别的好看，真的满满的涂在嘴巴上的时候就有一种御姐的感觉。好啦，那第一个妆容就这样完成啦。其实这个眼妆呢是非常日常的，如果你要日常出门的话，只要把唇膏换成清淡一点的就可以啦。希望你们有学得会。那我们就接下来看第二个妆容。第二个妆容呢叫做再见苍蝇头，乱取的一个名字。第一步呢就是用一个浅肤色做眼窝打底，其实这一步呢在任何的眼妆都是非常重要的，只是第一个妆容的时候忘了拍出来了。那首先呢用到的是这个比较橘色调的眼影做一个眼窝的打底，主要放在的是眼窝的地方。如果你不知道眼窝的话，就搓一搓自己的眉骨，发现有个凹进去的地方，那个地方就叫做你的眼窝。接下来呢就是用我们今天的重头戏，就是这个比较苍蝇的偏光色。它就是有一个光泽下看起来是偏紫，又有一点偏蓝，又有点偏黄，说不清是什么颜色，就是大面积的打在眼窝的地方，最好用手指叠加或者是用喷湿的刷子来叠加。那我这里呢是叠加上去之后呢再用刷子刷开边界，这样会比较自然一些。接下来呢就是全盘最深的这个有点像酒红色的颜色，我真的很不会形容颜色，反正就是这个紫带紫调紫粉调深紫粉调的颜色，打
打在后眼尾的 V 字处，那也是一样要用比较小的刷子慢慢的晕染，这样子渐层感会比较重。最后呢，再用这个深棕色，然后再更小范围的晕染在后 V 字的处。这个步骤呢，要沿着那个眼线的地方来晕染，会比较好看一些。那下眼睑的部分就很简单，用那个深的酒红色加深棕色叠加就可以了。眼头的部分呢，就是简单的挑选一个珠光色来进行打亮就够喽。这个眼妆应该是我三个眼妆中最满意的一个。那这个眼妆的部分呢，眼线的话我故意拉的比较长一点，感觉看起来比较媚一点，反正就觉得这样子比较好看。修容部分呢，这个妆容就比较淡一点了，因为眼妆是今天整个妆容重点啊，所以修容啊、唇部呢、腮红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尽量简单清淡为主。像这种比较复杂的眼妆呢，在腮红的挑选上，我会建议大家挑选的颜色要跟其中一个眼影颜色相近，会比较搭。这样子的话，你的眼妆跟腮红就不会有种突兀的不协调感。因为今天的眼妆呢是整个妆容的重点，所以唇部的部分呢，我挑选的颜色也是偏裸色系的。这样子的话，整个妆容会比较日常一点点。但如果你喜欢饱和色系的话，配这样子的眼妆也是可以的哦。第三个妆容相比前面两个妆容要来的自然日常许多，在眉毛的部分呢，先用眉粉填充，然后呢再用眉毛液体笔，然后勾勒出每一条眉毛的轮廓跟线条，这样子眉毛会看起来特别特别的自然。同样的，先用这样的裸肤色做眼窝的打底，这样子的话后续的眼影上起来会比较顺滑。接下来呢，用浅棕色做眼窝的打底，这样的步骤呢是跟第一个妆容差不多的哦，就是画在眼窝的部分，然后顺便带到一点鼻梁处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用这个雾面的深棕色画在眼窝后三分之一的地方，就是那个 V 字处。不好意思，今天忘了洗我的眼影刷，所以呢，你能看到一点点细微的珠光是上一支妆容里面残留的珠光色，真的是很抱歉大家。那这个颜色呢，是需要花点时间去晕染的，就是你要先画一点点颜色在眼尾之后呢，再用干净的晕染刷去把它的线条晕染的自然。要多次叠加才能成功。接下来呢，随便挑选一个珠光色作为眼窝的一个提亮动作。那这次呢，这个眼影盘里面有很多不一样的珠光色，你们都可以去试试看。我是觉得今天这个珠光色我配的并不是特别的好看。眼皮打亮之后呢，再次用那个雾面深棕色做后眼尾的一个加深动作，这样子渐层感会比较重一点。同样是叠加后再晕染，叠加后再晕染。接下来就是用这个干燥玫瑰色，我终于找到形容它的词了。用这个颜色呢涂在后眼睑三分之二的地方，这个方法呢其实适用于用任何的跳色。其实有时候呢我们就很想用一些就是这种亮黄啊、亮粉啊、亮橘的颜色，但是你又害怕太夸张，那你就可以画在后眼睑的地方，这样子眼妆就会有一个特点，又不会太夸张。修容跟腮红的部分呢，这次的妆容跟上一支妆容一样，也是走比较清淡的路线，所以就大致修饰一下轮廓就可以了。
糕的部分呢，我先用 Yuki's 家的奶茶色作为底色，然后呢再挑选一个比较深一点的玫瑰色作为唇部中央的一个叠加，这样子就有一种花瓣的效果。那这个妆容就是这样子完成啦，是不是特别的清淡自然日常呢？希望大家会喜欢啦。All your dogs investigators call them blues clues Going fast when I'm feeling 那化妆其实是没有规则的，每一盘眼影都可以创造出很多不一样风格的妆容，希望大家可以玩眼影玩得开心。那我们下次视频再见，拜拜。